感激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拍了佳姐，妹姐姐拍了是吧？谢谢你哈。其实不是说这20几块钱我谢谢你，当然也要感谢你花了这20几块钱支持了我。我要谢谢的是你们宝贵的信任。我不去说别人卖的东西好不好，我只管我自己。只要我小猪妹没有骗人，没有欺骗粉丝，我觉得我就能够走下去，我觉得我就能够成功。有的大粉丝大网红有一个东西翻车了，他一辈子都站不起来，以后你卖什么别人都说你是假的。有吗？这种大网红多呢。卖一个东西不好，你卖什么粉丝都不会相信。虽然我是一个小组，但是我把品质做好了，我就会有越来越多的顾客。你还没有上枸杞，没有上芡实。妈呀，阳光男孩，你还在等我的芡实呀？我以为你走了，我以为你不在直播间了啊，有点晚了哈，有点晚了。天哪，你还在等我的芡实？我以为你已经走了。来，表妹儿，给这个哥哥把芡实挂上去吧，给他挂上去吧。等了我这么久，大哥，我都准备下播了，你提醒我一下嘛，对不起哈，对不起，姐姐，这个大哥一直在等我的芡实。叔叔阿姨们，如果你们有需要的呢，也可以花20、30块钱去把这个芡实带回去。还有枸杞吗？幸福一家人去拍，能够付款就有，不能够付款就没有。主播忠诚的粉丝，大哥，可能不仅仅是我忠诚的粉丝，肯定是买过我的芡实，知道我家芡实好。姐姐们，芡实对我们有什么用哈？表妹你上车，大哥你去拍，太晚了，你是要拍了先休息是吧？你先拍哈。不明白芡实有什么用的，小猪妹给你们讲一下。我本来都准备下播了，要不是这个大哥一直等我，我肯定就下播了，姐姐们哈。芡实呢，它是1年1生的水生草本植物，它不长在树上，它不长在泥巴里面，它长在水里面。芡实呢，在我们这边又叫鸡头米，它是长在水里面的。姐姐，芡实主要是干什么的？刚刚你们说儿童成长汤，已经拍过2弹了是吧？儿童成长汤里面，加的就是党参、麦冬和芡实儿童成长汤，记住了没有，姐姐们？对了，芡实吃了有什么用？姐姐，像平时这个地上浇湿的，下了雨湿湿的，小猪妹一屁股坐下去，哎呀，我的裤子也湿了，身上也湿了。我长年累月的在山里面，这里湿哒哒的，那里湿哒哒的，我的身体里面久而久之会留下来什么气？答出来，姐姐，其实不只是我身上有这些问题，很多10个人可能有9个人身上都有这种问题，它是不知不觉的进入了你的身体里面，知道吗？对，奇迹宝贝，哇，你还在直播间啊，姐姐，你看了小猪妹得有1个小时了哈，就是这个，对的，就是这个。你知道你们的是哪里人？有的姐姐说我没有干活呀，我也没有下田，我也没有淋过雨，我也没有去山里面。你知道它是从哪里进入你的身体里面的吗？夏天吹空调，吹风扇，冰冰凉凉吹着舒不舒服？它进到你的身体里面去了，冬天你会很受罪，能明白吗，姐姐？这个东西拿回去加上党参，一起拿来炖汤，鸡头米又叫芡实拿来炖汤。我给你们看一下炖出来是什么样子哈，叔叔阿姨来，等一下，它就像爆米花一样，就像爆米花一样，它会爆开，它是软软的、糯糯的。你们知道是干什么的吗，姐姐？刚刚你们把这个打出来，很多人的身体里面都会存在这个问题。有的姐姐做身材管理的姐姐，嘟起来一大坨。身材管理的姐姐，有的你们去做那些，她会不会告诉你，你要先把你身体里面的什么给它排走？姐姐们，你们都懂吧？做身材管理的姐姐，这个芡实是可以拿来当饭吃的，可以拿来当主食去吃的。芡实不怎么好煮哈，姐姐，放到鸡汤里面去炖嘛，炖久一点，炖久一点它会炖开花啊，姐姐们。枸杞在哪里抢啊？抢不到。幸福一家人姐姐，我不知道还能不能有哈。枸杞在2号链接，姐姐，2号链接抢不到是吧？2号链接枸杞哈，你去看一下。
啊，能不能付款？姐姐，你去抢，我一定要让你抢到了，我再下播。枸杞还有，我每年11月份都要帮我的姑父卖枸杞。抢不到，姐姐，你是不是没找到呀？天哪，这怎么办？我又不能拿着你的手机去帮你抢啊！倩丝抢了7单哈，姐姐们，小猪喵准备下车了，没有了。倩丝今天我都不打算分享了，剩下了一点点，自己也留一点来吃嘛。有的是身边的一些亲戚，还有就是近处一点的粉丝，他们可能就会到我家里来拿。他们刷到我开直播，近一点的他们会到我家里来拿。香姐姐拍了2单，倩丝呀，一共我卖了7单，你一个人就拍了2单。枸杞是不是27块多？姐姐，枸杞是29块9，应该是有券，抖平台应该给了你券，所以说你买是27块多啊，应该是有券哦。叔叔阿姨们都拍到了哈，其实我还有一个重要的东西要跟你们分享，其他东西我都不劝你们。天麻，我真的想让你们去把我今天的天麻拍回去，姐姐们，家里面有小孩子上学的，学习压力大的，一定去把天麻拍回去。天麻真的是对我们这些地方天花板级别的一个好东西，没有之一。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，你们但凡想要养生的哈，天麻，你不买我的吧，好，你就不买我的，你去外面都要买。表妹儿，你把天麻提到前面来，其他都放到后面去，准备下车了，我们要下播了哈，姐姐。下播之前，我一定要再跟你们讲一下这个，叔叔阿姨们，因为我也是为人的子女，我希望我的父母健健康康的，当然可以一起炖哈。天麻拿回去，配上我们的老母鸡、老鸽子，买党参了，家里面有党参，加上党参一起去炖。天麻芡实可以一起去炖，姐姐们，保养我们这些地方天花板级别的一个好。我妈妈就是一个受益者，我妈妈以前月子的时候留下来很多问题，她的这个地方之前就是老是痛，姐姐们，好多年，真的好多年，想了很多办法。我回来挖山货，接触以后，不管这些东西有多么珍贵，小猪们都会留起来给我的父母吃。我不会说为了让你们去买我几10块钱的东西，我去诅咒我的母亲，我诅咒我的父亲。作为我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这一辈的人，我希望你们到了我们享福的年纪了，一定要把我们的钱省一点下来，去放在养生的上面。天麻拿回去炖鸡汤、炖鸽子汤，我们这些地方晚上不能够好好休息，对不对？啊，晚上不能够好好休息，这些地方无缘无故的要晕啊，还有就是什么呢？丢三落四的，忘东忘西的。姐姐们，有的人到了60几岁，年纪轻轻的60、70岁不算老吧？自己的孩子都不认识了，回家的路都不怎么记得了。这是你这个地方里面的神经元，它变得很弱了。你要给它充电，你要给它补充能量，知道吗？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。所以说，别的东西我都不劝，这个东西我希望你们一定要去吃，一定要去吃。如果你担心我的品质不好，比如说你担心小猪妹你是个骗子，你会不会骗我？如果你怕我骗你，你今天先还伤害了一个信任我的人。所以姐姐们，但凡有条件的哈，88块钱呢，我给你们是150个一桶，你们拿回去吃，把它吃起来。对，姐姐们，我就不多说了哈，小猪妹要准备下播了，帮我点一个免费的关注，点什么卖新鲜的，年份足。姐姐们，帮我点点赞好不好？对，天猫只有2单了哈，姐姐以付款为准。天猫还有最后2单。今天呢，我跟你们分享了大雪藤和丹参，在下方小黄车。大雪藤呢，我给你们29块9 200克。姐姐们，不是的，不辛苦，辛苦什么？现在挣钱都不容易。姐姐，我是挣了你的钱的，但是我挣的钱是良心钱、血汗钱，就是说这个品质它值得起这个钱，你们拿去对比一下好不好？
你们拿去跟别人的品质对比一下，就知道小猪妹的用心了。我不是想让你们买我一次性东西，我是想把生意做长久。我想让你买我一样东西，以后来买我10样100样。只要我一次又一次卖给你们东西都很好，我相信以后你们来我的直播间问都不会问就会买。呵呵。血塞通不是鸡血疼，记住，鸡血疼是鸡血疼，血塞通是血塞通哈。